有请主持人赵春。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宝玉》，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老师是谁。他们是著名的节目主持人莎娜老师，欢迎；华谊嘉信的高级副总裁曲薇老师，欢迎；著名的节目主持人严品宏老师，欢迎；胡磊老师，欢迎。来吧，接下来一起分享4位老师的人生智慧，一起来了解一下今天的第一对嘉宾朋友在他们的情感道路上遭遇了怎样的困惑。我和我老公结婚1年多了，现在也有了一个宝宝。自从有宝宝后，我觉得我老公就变了，对我和宝宝一点都不关心。我觉得我老婆现在变得太爱生气了，说话也太直接，做事呢也太冲动，从不给自己留条后路。在这个家，我要负担的东西太多，我感觉到很累，很疲惫。我今天来到这个节目呢，就是希望他可以改改自己的脾气。今天我来到这个节目，希望我老公可以成熟起来。如果他再像个长不大的孩子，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和他过下去了。一对90后的夫妻今天要走进这个节目的现场，在我们的现场呢，已经摆上了2只情感的密码箱。大家刚才看到的最后一个镜头，就是这对夫妻拉开我们演播室的门，来放置密码箱里的记忆。让我们掌声有请他们，有请。男嘉宾熊先生24岁，来自江西销售；女嘉宾万女士22岁，来自江西全职妈妈。来，有请2位，有请。欢迎2位哈。结婚有多久啊？结婚有1年多了。都有宝宝了是吧？对。男宝女宝啊？男宝宝。说2个人在婚姻当中都感觉到了很大的压力，是吗？我老公他真的太不成熟了，我在这个家负担太多了，特别累，我要管小孩，还要管他家里的东西。他家里是指你们俩的家，还是全家人，公公婆婆什么的？差不多他全家人吧。你先说说他怎么不成熟好不好？我怀孕的时候，因为我没有婆婆，然后她还有一个80多岁的奶奶，我感觉一点自由都没有。因为有时候我朋友约我出去玩，然后我还要担心中午有没有人给奶奶做饭，就必须要在下午出去。乡下嘛又远，朋友知道我这个情况都把我屏蔽了，就是没有什么交际圈了，就感觉很孤单。他下班又不陪我说话，就知道玩手机，我感觉特别心酸。之前的话呢，我是自己一个人，什么都不用管的嘛。怀孕之后我就说要学点手艺，我就跟我爸爸去学那个手艺。奶奶一个人在家里，她自己就说不会做饭嘛，中午需要人做饭的。早上的话呢，我跟我爸爸出去是会把饭做好来，然后晚上回来之后的话呢，我跟我爸爸也会做饭，就说中午做1顿饭嘛。在没结婚之前，奶奶是你跟你父亲照顾，是这意思吧？没结婚之前就是我爸爸一个人照顾。结婚之后等于就把这个事情就交给我了，但我也有我自己的朋友圈，是吧？小孩还没生下来，我就待在家里，就大门不出，二门不迈，是吧？就是你觉得结婚之后，你的人生发生了一个巨大的变化，对吧？这是让你心里过意不去，你觉得是他不成熟，是吧？而且的话，我做了还要被挑剔，特别难过，还得不到认可，对，是吧？还有什么让你心里过不去的事儿呢？我为了宝宝跟他好，我不跟他吵，是吧？我就说保持心情愉快，对宝宝好。坐月子的时候没有婆婆嘛，然后他姐姐来照顾我。他姐姐1个礼拜在我这里，1个礼拜回自己家。但他姐姐在的时候，晚上怎么叫都叫不醒。他姐姐不在的1个礼拜，一叫就醒了。我说你不能这个样子，因为他姐姐当时也是怀着孕的，我感觉他太依赖他姐姐了，什么事都依靠他家里人，一点都不好，让我感觉到没有安全感。你刚才说了一个细节啊，说姐姐在的时候他就睡，对，是吧？他就睡得比较死，晚上踹都踹不醒。姐姐要一走呢，他一觉就醒了。然后姐姐因为是自己亲弟弟，也不好说什么。但问题是我们说白天不是不让你睡觉，你自己玩手机，因为白天没习惯睡觉，你睡不着，那晚上肯定会困的。那为什么姐姐一走就比较那个了，是吧？人家那边有一个家，来来回回，人家要照顾自己家庭，人家婆婆肯定心里会想，她不是有老公吗？对吧？又不是没有老公，这个样子让我怎么做呀？对吧？你就觉得她在孩子出生之后的这1个月里面，不是做的那么好，是吧？那肯定或者是压根儿都不好，只是敷衍，是这意思吗？对啊，而且本来坐月子期间心思就比较敏感，
他老是说话特别大的声音，一凶我就感觉我眼泪就掉下来了。就在月子期间，他还不照顾你情绪，是吧？还有什么让你心里过意不去的呢？觉得这个人，哎呀，他就比如说不成熟做家务吧，他洗衣服，我们做事的衣服那么脏也放洗衣机里，宝宝的衣服也放洗衣机里，我们那个贴身衣服也放洗衣机里，就什么一窝就全都是往那里面丢，我真的很不舒服。家务不会做，对，就是洗个衣服你都洗不好，在你心里。这么一点小事情，你也不愿意我改一点这么一点点小习惯。对儿子好吗？他一般般。我上个月做了一个小手术，休养20天。我说你带宝宝出去走一下，多听听外面的动物的声音啊，大人的声音，能交谈，促进那个听觉、视觉各方面都好，对吧？他就不喜欢做的，他只要一做就发毛。他跟他爸爸都特别老实，我不喜欢这样子的人，我喜欢比较。你不喜欢他干嘛要嫁给他呢？本分嘛，只是说我性格上面要改一点对吧？改。我希望我儿子。那改了他油嘴滑舌的，你还喜欢吗？也不一定要油嘴滑舌啊，只是说。销售嘛，你各方面大胆一点，对事业也比较帮助啊。像你说的这些改，我都有一些改，是吧？我一直都是挺内向的一个人，我本来是说做点技术活的，现在我就说改做销售了。为什么好好的技术活不做，要做销售呢？销售的话，就是说可以改变我的语言嘛。最让我受不了就是我爸妈电话我接我可以，对吧？你爸爸电话也是我接，你那边的什么亲戚电话也是我接。因为我不太会说话嘛，讲得不太好听，就影响家庭之间的关系嘛。那我也是慢慢的学过来的呀。行，还有什么让你不满意的吗？最气愤的就是前段时间他跟他老板过生日，因为他老板也是我朋友，我也认识。我说你去嘛，我们那天玩的比较晚，我看到晚上10点半了，我说带小孩回去吧，这么晚了，而且大冬天的那么冷。我等了公交车，等了20分钟吧。我说也没有公交车，我就心想我就走回去，因为我手机快没电了。我说怕手机付不到人家钱，身上没带钱，我就不打车走回去。大概走了11点钟，他怎么一个信息也没有，一个消息都没有。你是知道的，当时的话呢，就是说我们老板过生，所有的成员都在那里开会。因为我走了1个小时，你也不要开1个小时的会吧？我特地我还发了2条朋友圈，证明我在这里。我说你会不会来找我一下？但是那时候我真的没有看手机啊。走了1个小时，我就特别累，特别伤心。然后他回家的时候才看到了我一眼，他说：“哎，你生气了吗？”我说：“我没有生气。”当时我走了1个小时，抱着我宝宝，大家看到我这么瘦是吧？其实打个电话不就行了吗？还要非要发个朋友圈暗示一下啊？我注意到一个细节啊，你说他的老板是你的朋友。对。他现在做的是销售，对吧？对。他以前是学徒，而且你们也都认为他的性格是比较本分老实的。对。是这意思吧？那他怎么就从学徒到了销售这个新的一个职场环境里呢？是你帮他介绍去的，还是他自己要去的？我本来就是说想学一份手艺，因为我比较内向，不太会说。他们的话呢，就是说也不教我手艺，一直就是说做的小工，然后我就感觉没意思。然后他的话呢，想让我就是说变得开朗一点，后面的话，就是说进入到销售这一方面来锻炼自己的胆识，就去他朋友那儿了。啊，对，只是我同学而已，他们早就认识。好，你们现在都很年轻，对吧？对。对于未来有什么规划吗？他跟我结婚，没有房，没有车，没有存款，然后到现在还欠了外债。所以我给我儿子，我肯定要给他以后规划一点。我看重他的本分，那不一定有别人看重我儿子的本分，那我肯定为我儿子规划一套房子呀。怎么弄到这套房子呢？一起去赚钱啊！等以后我上幼儿园了再去，我也会出去的呀。等你孩子上了幼儿园，对啊，我也会出去跟他一起携手工作，给儿子挣房子。对啊，我又不说我不做。你有什么打算啊？一直都是他在安排，我就是说努力，就是说把自己变成他理想中的人，就他怎么说我就怎么做的那种。就是你未来的人生是希望按照妻子的要求，对，改变自己，就是说打造一个他喜欢的造型嘛。那多好的老公啊！都听你的。问题是你像有的时候他说话有点太难听了，喂母乳嘛，我发烧他就说，每个人都这样子，你就忍一下吧，或者说喂奶喂到瘦到70多斤，他就说，这不挺好的吗？这么瘦一点挺好的，这我心里多难受啊！女人嘛，不都喜欢瘦嘛，是吧？我就是说瘦一点好看一点，就是说希望你也心里好过一点嘛。我本来从小就这么瘦，我还喜欢瘦啊。行，你还是别干销售了，学徒挺好的，其实啊，学这玩意儿干嘛？行，我再问问啊，就要这1个宝宝是吧？我还敢要2胎呀？我哪里敢要2胎？他本人就这个样子，能力我也知道了，是吧？你想要吗？家里人是想要2胎的。他们家一直催我要2胎，一直催我要2胎。因为现在这个情况我也知道，就说这个宝宝就是说对我压力也很大。他是说等以后赚了钱再想着2胎，然后的话呢，我也是赞同他的这个想法的。然后他们家人就一直催着我。家里那些人，比方说有2个小孩，就是有个照应，对吧？那你们家那样的教育方式，我能认同吗？
就是不可能跟他们吵起来什么的，对吧？是。哎，我问一句啊，在娶她之前你是做什么的呀？就自己一个人，就是说什么活都干，哪里有朋友就到哪里干活，打零工，哪里有人玩就到哪里去玩。哦，就那种的。这个女人把你给拴住了哈。我们2个人的话呢，就是说性格还是挺好的，我自己也比较没有主见的一个人。有她的话呢，就是说我感觉还要好一些。我说他迟早要带着我往前走，不是我一直带着他往前走。是你老那么强，他也带不动啊，对吧？而且我宝宝见到他就会哭，因为他陪他次数少嘛，然后他一哭就塞给我，我还要做饭，还有那些是吧？那我也累呀。那我也是第一次当父亲嘛，对吧？然后宝宝哭的话呢，我也不知道怎么哄他。对，他一会儿又说了，我也是第一次当母亲嘛，你今天来是为了改变的，对吧？是还是不是？对啊，我就想他成熟一点。哦，成熟，自觉一点，主动一点。行，所以我最后一个问题特别想问，你当时为什么嫁给他？我很喜欢溜冰，然后才认识他的。他当时也比较老实吧，就也是本分。所以你嫁给他是因为他本性善良，不会那么花心，和你们有共同的爱好，对吧？对，最重要的原因，对吗？还有一点就是他爸爸每次说我，他会站在我这边。哦，你为什么结婚啊？结婚的话呢，怎么说呢？之前就是说2个人在一起玩的挺好的，年纪也挺大了，该结婚了。经过双方家长的话的沟通，就是说把这个事情定下来了。我问你为什么结婚，我没问双方家长为什么要沟通。我本来就不太会说话，也是比较老实的那种，就是说，不是你别老说老实，有时就是说家里人说什么就认同的那种，就跟现在也一样。你自己不想结婚是吧？跟我来讲的话，结不结婚没有好大的那个关系，就跟他安排我的一些事情一样，只要不是好大的意见，你的意思就是说，你的人生可可以被别人安排，对吧？对。那你喜欢他吗？肯定是喜欢他的了啊，否则我也不会说变得他想要的那种类型啊。行，那你为什么娶她呢？是因为你爸让你娶她？自己也肯定是喜欢她。那你说呀，你这个孩子真是，你看多让人着急。好了，其实从这个回答，我们看出2个人的性格和这段感情的纯度。没有一个人是因为其他的杂质的东西，女生是因为我才不管你穷不穷呢，我看中你老实，未来我们在一起奔好生活，对吧？男生是因为喜欢，岁数也到了，现在本分的人依然本分，能安排的人说我太累了。接下来应该怎么办呢？我们听听老师们的意见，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看似是家庭琐事的磨合，其实你们现在正在经历，应该算是你们人生当中最重要的生活这一刻的磨合。你列举的对你先生种种的不满，在我看来都很平常。我不知道你现在有没有一种感觉，你自己非常的焦虑，非常的急躁。由于你的焦虑和急躁，影响到了整个家庭的氛围。所以这个跟其他任何人没有关系，是你自己本身的问题。你一直说你要改变他的性格，你觉得这件事可能吗？他长到20多岁了，你说我要让你变一种性格，我啪给你换一个人，你觉得这事可能吗？你找他的时候，你看重他的本分踏实。凡事都有两面性，本分踏实的对立面是什么？不善言辞。我们在接受他好的时候，就一定要对应着接受他所有的不好。我们每一个人都不是那么完美的，所以在夫妻感情当中，尤其是这种年轻的夫妻的生活当中，有3个心是非常需要学习的。第一个就是宽容的心，第2个就是感恩的心，第3个呢就是体谅的心。当你们把这3个心学会了，生活就会过得很顺利。祝你们幸福，谢谢。其实我们在这个舞台上啊，遇到过很多女生想去改变男生，但是很少遇到一个男生真真正正的是心甘情愿的想被你改变，想被你安排。而这种想，就是基于你所谓说他的不成熟。其实他不是不成熟，只是他一直在被人去照顾。以前有父亲，有姐姐，谈恋爱的时候呢，还有你。一直在照顾他，他自己享受这种照顾。所以说你不是让他不成熟，他成熟。他的成熟就觉得我已经知道我就是这样的性格，我就希望一个人来安排，我来配合，这就是他已经根深蒂固的人生的轨迹安排。所以说如果你一旦让他要说改变你的不成熟，你们俩之间的这种平衡就打乱了，问题就一而再再而三的出来了。其实你很了解他的，
他是适合做销售的人吗？说话都不会说，明明是愿意跟你结婚，却只是说我是被别人安排跟你结婚的，让我们不太懂的人会认为难道你不是真心爱他吗？错了，他不会表达呀，他还是他，而需要迅速成长的是你。的确，你在短时间内变换了几个角色，所以对他的建议，我觉得应该是你给他很好的一个方向的指引，不要去做销售了，一定是没有出路的，只能是越来他会觉得自己找不着自我了，他会迷茫的。踏踏实实的，你只要奔一份技术的这个方向，你会成为专家的，但他不可能成为一种社交的人士，明白吗？所以说你对他的清晰的定位，对自己心态也了解了，你们的日子节奏就会调整好的，好不好？不要太着急了。你呢？你要迅速的能承担起来一些家庭的责任，你必须要这么做，放下你的手机，明白吗？就这样。好，谢谢曲总。姑娘不要太着急，你眼下面临的状况就是我们每个人在这个年龄做出这样的选择会遇到的情况，所以先肯定没有大问题，不要太慌张。女孩多少有一点恃宠而骄，她挺宠着你的，你想发脾气，你想数落她，她永远就是这样一副状态呀。本来咱们谈恋爱的时候就你说了算，现在都生了宝宝了，你这么伟大的母亲，做出了这么多的贡献，随便怎么说，对吧？你的心态就是这样，但你不能因为他的实在，他的老实，就开始有些放纵自己的情绪了。你要从心底里去尊重他，他才能自信；你要从心底里去认可他，他才能撑起你们的家。所以其实你想要他成长，或者说你们都需要共同成长，需要的不仅仅是数落，而是彼此去支持对方，去认可对方的长板，去鼓励对方的短板。你总揪着这个短处说，他就越来越，用你的话说不成熟，扛不起事儿来。而小伙子，你说我娶她呢，也是说家里人觉得不错，我也喜欢她。你的整个状态都太消极被动了，可能你本身的性格是内向的，是在对事情的判断上愿意有人给你做主张，但是既然你成家了，做了丈夫，做了父亲，就不能一味的总是让别人拿主意。最好的夫妻关系是平衡的状态，是共同成长、共同发展的状态。如果说在一味强势、一味的退让这样的状态下长期共处的话，迟早会打破平衡。所以你还是要去培养自己的主见，培养自己的担当，时刻告诉自己，我是一个父亲啊，不是所有的事情都是让女性去做决断的，我要承担起我男性应该承担的角色，学着去在一些事情上，在一些判断上拿出自己的主意，而且勇于承担做出选择之后的后果，这样你们的关系就更平衡了，也能够互相的成长。希望你们的家庭幸福，宝宝健康。谢谢。好，谢谢严老师。在这个家庭里面，你是唯一的一个女人，对吧？所以你也就成为了当仁不让的女主人。想当女主人的女人很多，当得好的不多。你们之前两个人的婚姻，那场婚礼就像一场收徒仪式。你选择了这个徒弟，你是师傅。你最初对于徒弟的要求只是老实和本分，对吧？但是婚后，你对这样一个资质愚钝的徒弟突然有了很多高的要求，你不是自寻烦恼吗？当领导的天职不就是把合适的人放在合适的岗位上吗？你明明知道他是个什么样的人，那你为什么要把他放在一个不合适的岗位上？你想想，当初你为什么要找这样的一个男人？为什么不会跟你有商有量？因为他爹也是这么过来的，他没有母亲，他爹也找不到人有商有量。在姐姐出嫁之后，这两大老爷们就是跟着奶奶生活，所以在这个家庭当中就是缺乏女人的细致和浪漫。你不就是这样补充进来的吗？你最初愿意嫁到这个家庭来，不就是因为这个家庭当中非常缺少一个女性的环境，所以你进来了。所以你进来了之后，你就要意识到这个家庭就是这样。当你看清楚了你的丈夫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之后，你就应该
履行你之前认为的作为领导的责任，让他去干他合适的事情，而不是让他去干他不合适的事情。你既然当初选择嫁了进来，你选择做这个主，所以就意味着你可能在这个家庭当中，你要一辈子做主做下去，也会累下去。但这些事情是要一天一天过的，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不是说你今天做了这个家庭的主，你就让这个家庭旧貌换新颜，从此有了大的变化，这不可能。你也是学着做领导的，对不对？这么多年了，没有在这个舞台上发生哪个男人堂而皇之的非常坦诚的向自己的妻子说我没主见，这是很没面子的一件事情。而很多女人也特别想让男人接受自己的管理，但是你今天获得了这样的一个殊荣，你却觉得我做不下去。你已经当上了，就不能撒手，你有责任，慢慢来好吗？至于他，我觉得他可能这辈子就是没主见的。三位老师说希望他能够改变，希望他能够变得有主见起来，我觉得不太可能。但是他可能会变得跟你的配合更默契一点，更理解你内心的累和苦，这是可能的，这是一个男人可能成熟的。但是你要让他变得很有主见，我告诉你不可能。在这个家庭当中，做女主人可能就要当母亲的角色，当姐姐的角色，可能就是要当一个老妈，好吧？行，慢慢来啊，祝你们幸福。好，谢谢涂老师。这个眼泪是为谁而流啊？为自己啊？都有吧。理性的，从个人的角度说两组词儿，第一个叫成长和成熟。成熟在我看来是一个结果，成长是一个过程。其实在你们这个年龄的时候，我相信你们跟你们的很多同龄人比，你们已经是成熟的。为什么？你们养育了自己的宝宝，你们开始面对生活的挑战。所以不要急于让你身边的那个人去成熟，不要急于问一个事情要一个结果，所有的事情都是在过程当中认知的。我们自己的成长也是这样，回头一看，5年前的我很傻，5年后的我可能没有那么傻了。我想告诉女生是什么？其实你嫁给他是一个结果，那是你那个阶段很成熟的一个考虑。可是当你嫁给他之后，你回过头去看，你推翻了自己很多的东西，你这一辈子会后悔太多的事情。但是既然选择了，你得坚持啊。第二个呢，这个词叫长板和短板。我就想找一个老实巴交的，那是他的长板，叫老实巴交。老实巴交的短板是什么？你心里很清楚的。找完之后说不行，你得把这个长板给我削了，你提高那个，他提高得了吗？你看你也乐了，他提高不了。所以这个错误不是你一个人犯的，我们所有人都在犯。然后大家慢慢的反思，所以这叫一个成长的过程。我会觉得你会有改变。其实有一个细节我就注意到了，当姐姐不在的时候，轻轻一叫她就会醒，说明她的内心是有担当的。你应该找一个合适你的，你又喜欢的工作去发展。为了什么？为了孩子。这就是长板和短板。我们千万不要拿自己的短板去磕呀，把自己的长板拉长就好了。我做任何事情我踏实认真的时候，总比浮夸要好得多。挺为你们骄傲的。在这一对年轻人的心里面，人家就是相爱。我喜欢他，我们共同爱好滑冰，玩得来，他老实本分，我觉得有未来。什么房子车子没有，这更简单。我喜欢他，因为他强势，他能管我，我就想找一个管我的，帮我规划人生的人，我就娶了，多好啊。我一直是比较内向，然后的话呢，不适合做销售这一行的话呢，其实这一点我是挺认同的。因为你的话呢，就是说一直在家当主人的话呢，就是说很累很辛苦，我也清楚。如果说你就是希望自己能轻松一点的话呢，我还是愿意为你改变。
即使是改变的过程很痛苦，但我还是依然会去做，坚持下去。我知道你一直都不擅长说话，平时出去都是我帮你说话，我就希望你把那些小习惯改一下，因为我真的是有点强迫症吧，可能，所以我觉得你能稍微帮我理解我一下，帮我多做一点家务事，平常下班回来陪一下宝宝，因为宝宝有你陪的时候，他真的特别开心，我看得到的，我看到你跟他玩的时候，我就特别开心。好，时间到哈。这个爱的密码箱里面有你们在录节目之前就放进去的东西，是吧？你的放哪儿了？那边呢？你的放那边了，对吧？嗯。请打开这口箱子，看一下对方给你留的是什么。来，拿上来。女生给男生留了一碗米啊？对。为啥呀？因为我们刚认识的时候，那时候是在工地上有10-20个人吧，不小心有一次煮成了夹生饭，然后他们特别生气，也特别瞧不起我，因为我从小我也是单亲家庭，我也很自卑，然后只有他一个人特别尊重我说，我就挺好吃的呀，我还吃了2碗，人都有犯错的时候，只有他相信我。一碗米饭代表了一种尊重。你送的是什么？湿纸巾吗？不是尿不湿。不是，你送的尿不湿干嘛？因为的话呢，就是说在月子里面，我一直在照顾宝宝，就是说跟他把屎把尿的这些都会做。但出了月子之后的话呢，就是说这些家务事情都很少做了。我一定把这个习惯改掉，就回家的话多陪陪孩子，多陪陪你，从最初的事情开始，跟宝宝换尿裤开始。哦，太好了，也是一种决心。好了，谢谢你们2位，来，请回吧。来，请关门，请开门。这个给我吧，我给你拿着，解放你的双手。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来，我们见证这对夫妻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你的爱是唯一让我坚持的理由，不会再忘记你存在我的心中。你的爱是唯一让我来，请亮灯。坚强的理由。好好生活啊！谢谢你们，谢谢两位，谢谢老师，谢谢主持谢人，谢，请回。来，把你们的米拿走，米不错，关键看做的人用不用心了啊！好，谢谢老师。我终于才明了，你的爱多么重要。你看那个时候一句话不说哈，就是一个拥抱，你可以感到很浓的这个爱意。他们用了最简单的这个生活的一碗米、一包尿不湿，其实都传递了一种信息。这个信息我看就是一个词，叫爱。让我们祝福他们吧。来吧，了解下一对嘉宾朋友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从来也没有想过我的爱情也会走到要来调解的地步，但今天我们却来了。他前女友很多，还总有一些小姑娘对他示好，这让我特别没有安全感。我为了和他在一起放弃了很多，但他还总是怀疑我。他问我的问题，我回答是也不对，不是也不对。我今天来到这个节目，希望可以解决我们之间的问题。如果他还是继续让我没有安全感，我真的不知道还要不要和他继续走下去。今天来这个节目就是想要问一下，我该怎么回答才能符合他心中的答案。让我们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李22岁，来自吉林销售；女嘉宾小张21岁，来自江西学生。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谈恋爱多久？快1年了。快1年了啊！幸福吧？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还好，就后面就基本上
每天都要吵一架。是这样的，就是他经常吧，就是说总问我一些关于我和我前任的问题啊，然后这些问题吧，就是说我回答是，也不对，不是也不对啊，然后我说我忘了不确定，也不对啊，然后有的时候还经常说我招蜂引蝶，然后还说我不够关心他，所以说最近经常都在吵架然后就很烦，很烦哈。姑娘都问过什么问题啊？之前就有一次吃饭嘛，我们两个吃完之后吧，肚子疼，就有点走不动道那种，然后我就让他背我嘛，背的时候就那么随口一问，我说你有没有背过其他女生啊？然后他就说没有。过段时间我再问他这个问题的时候，他就说肯定背过啊，就前后矛盾，知道就不诚实。不是你问他这玩意儿干嘛呀？就突然他背没背你啊？就突然好奇，就想问一下。哎，这是给自己添堵啊！还问过啥问题啊？还有一次吧，就我俩买情侣装的时候，问了一下，就是你跟你前女友有没有穿过，他也说没有穿过。但是后面呢，就是我有一次就登他的淘宝，就在他淘宝订单里面就看到他有买过一些那种情侣衣服啊，还有手表之类的，然后我就揭穿他嘛。你这不是给自己添堵吗？你知道他有前女友吗？知道。那不就完了吗？那我就好奇想问一下。不是你好奇什么呀，孩子？他就是心里比较在意这一点，可能有点小心眼吧，就是那你应该找一个没谈过恋爱的，我劝你，这不没事找气生吗？那你没有就是没有，有就是有嘛，你为什么要撒谎呢？你就如实回答不就得了？你有前男友吗？有。你跟前男友穿过情侣装吗？没有。你们俩一起吃过饭吗？吃过。你们俩最亲昵的举动是什么呀？这不是添堵吗？堵不堵？但我就是很堵不堵？我先问你，挺堵的。行，咱这放一边啊，这个其实不是重点。这小子对你怎么样？这是重点。也挺好的，但是他就老对我撒谎。之前还有一次吧，就是我俩刚在一起的时候吧，就我让他在朋友圈公开嘛，他说好，他就发了，然后我就想看一下，就下面的评论啊、祝福之类的，然后他就是不给我看，就是不给我看，然后我就感觉不对劲，但其实他就只限制我看了。就是说他没有把你们的关系广而告之，是这意思吗？对。为啥？是这样的，那个时候刚认识没有多久，朋友圈这种东西里面存在着家人以及亲戚朋友之类的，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对我们的感情没有说有那么太大的自信，但是我又不想他伤心，所以说我就这样做了。那你可以跟我说啊，那你为什么要骗我呢？你没发就没发嘛。所以女生在意的点不是你做了什么，而是你为什么欺骗，是这意思吗？对。还做过什么事儿欺骗你？还有一次他瞒着我去参加他前任的婚礼，然后那一天给他发了很多信息，他都不回我，然后打电话吧也不接，就挺担心的，我还以为他出什么事儿了，一直到晚上吧他才给我回电话，然后回电话他就跟我说一些莫名其妙咱俩要好好在一起怎么样，就是说以后要娶我的一些那种，就当时我就信了，我还挺感动的。结果后面我就问我说你这一天到底干嘛去了，我都担心死了。然后他就跟我说他去参加他前女友婚礼了，然后我就心想我说那你参加完你前女友婚礼之后，你跟我说这些话是什么意思？你就是受刺激了，所以就跟我说。受刺激也好嘛，说明他要珍惜眼前人嘛，为什么不告诉人家？我就怕他知道之后然后不好嘛，对吧？后来不是还是知道了吗？后来之后去完回来之后，然后我就跟他讲了，然后那个时候在机场的时候也挺忙的，然后也是为了就是过去嘛。那他在机场他是挺忙的。这怎么又跳到机场那一篇去了？我这从哪儿就到了机场了？机场天外飞仙这样的，因为他说我招蜂引蝶嘛，就是因为我们两个认识也是在还有招蜂引蝶呢。对，我们两个认识这还没说呢啊。行我们两个认识是在机场认识的，当时他去年放寒假嘛，然后要去昆明，然后飞到昆明，然后我当时是做地勤的，然后就这样我们两个认识的。我的可能是异性缘比较好，当时就有挺多的女生联系我之类的，然后他就特别的在意，然后后期经常吵架的时候就拿这种事情翻出来说。他在机场就老是有那种小女生吧，就是问他要微信。天哪，现在女生都喜欢这样的男生是吧？就大家都盯着问他要微信啊。
所以你觉得不安全，是这意思吗？对，而且他还不懂得拒绝那种，就是对谁都好。就之前有个女生吧，就把他叫出去，然后他出去吧，第二次那个女生还来找他，叫他出去，他还出去，第三次找他，他还出去，这不就是给人家机会吗？就别人就会想啊，就是我叫你出来，你还出来，不就是还有机会吗？但是这也都是我们认识之前的事情了，这都是你问出来的是吗？他告诉我的。坦白也不行，不坦白也不行，看见了吗？不都过去了吗？那之后咱俩在一起之后还有呢啊，之后就我俩在一起抓那个棒棒糖，当时我还在他旁边，就有个女生就过来问他要那个棒棒糖，那为什么他不找别人要呢？当时那么多人就找你了，你是不是？什么意思？咱们把这事儿说全面啊！你来说说棒棒糖怎么了？这样的，就是我们刚吃完火锅嘛，然后出去之后，然后有一个抓棒棒糖的机器，我们两个就在那玩，然后抓了一个棒棒糖。这时候那个女生就跑过来找我要这个棒棒糖。这多大的女生啊？我得问问。差不多算是同龄人吧。现在女孩也够那个的了哈。对，然后过来找我要的时候，当时我握个棒棒糖，我还挺懵的。明明我女朋友在我旁边了，怎么还能找我要棒棒糖？然后看了我一眼女朋友，我女朋友看了我一眼，再看了他一眼。然后他发现我有女朋友，然后转身就走了。可能他就感觉是我给那个女生使什么眼神，那个女生过来了，或者怎么样，我跟那女生认识。你是觉得他们俩认识啊？那为什么那么多人就找他，要不找别人呢？哎，我问你一句话，你把他想的那么，那你干嘛还跟他在一起？你跟他分手得了，姑娘。他长得挺好看的。哎。那就没办法了。要说到招蜂引蝶这一块，我也想说一下啊。他这边吧，就是他也招是吧？也不能说是招，他把我限制说啊，把我微信朋友圈几乎微信里面的异性都删个干净啊，自己里面然后前男友也留着，然后还有一些男的我也不认识也留着啊。然后我俩吵架的时候，当时我是在东北，然后他在南昌，然后我们两个人吵架，然后他还去见他的前男友，就是为了气我。这件事情本来吧，就是我前男友他前几天他就跟我说他要来南昌嘛，见个面吃个饭什么，但当时我是拒绝的。然后那天吧，我俩就吵架了，然后我说那我去见我前男友了。但是我那次我去的时候，我还带了我室友，并不是我一个人去的，也没有吃饭，就是见了一下，然后就回学校了。再说了，不只说见前男友这件事情，你不也是说跟你的同学，你明知道那个男生是在追你的，然后你还跟他出去喝酒，喝酒不说还喝多了，你的室友把你扶上宿舍的。不是，你们都是干什么工作的？这事儿你们都这么了解啊？就从东北，都是怎么说事情之后跟我讲的，就你们还坦诚的跟对方都讲。对，但是讲完之后心里还都是过意不去，经常吵架的时候就把这些东西再翻出来。是你干的吗，姑娘？但事后我也跟他道歉了，而且那次吧，就是我也跟他说了去吃饭，他也同意了。就情况有点特殊，因为那个时候他刚好就是有亲人过世了，有点绷不住，就在我面前哭了，然后我就安慰他嘛，然后他一个人在那喝，那我就陪他喝了点，然后对呀，人家亲人过世难受，人家没喝多，你喝多了。我是那种就是第一次喝白酒嘛，就一喝了一点，我也不知道那么猛，就行吧，搞不懂了已经啊，就彼此还都在乎对方是吧？但是过去那些事儿又都过不去。对啊，小片里好像你说你现在压力也挺大，为这段感情叫什么？付出了许多是吧？还是放弃了许多？我们讲讲付出了些什么，放弃了些什么。是这样的，因为当时我决定说啊，我要好好的跟他在一起。然后因为我机场的那份工作要调度南昌调到长沙，但是我因为我女朋友没办法，还是特别的喜欢她嘛。所以说就放弃了我这2年的工作。然后我父母也挺不同意的，因为在那个地方我也是班长，就是还有很大的升值空间。然后我也就是说，还是毅然决然的，就是选择放弃了。然后我要好好的跟他在一起。我在南昌又重新找了一份工作，再重新开始。不是你自己的选择吗？对，是我自己的选择。对啊，那你说他干嘛呀？不是说我说他，但是他总是拿以前的事情来说我。所以你们俩今天来希望干嘛呢？我是希望他能理解我，能相信我，因为我真的真真正正的是为了这份感情好，因为我也跟他说过我们以后将来的事情，就是要结婚等等发展我都已经说过了。但是我们平时的时候，他时不时就问我说啊，这个你跟你的前女友有没有做过？然后我说啊，做过。他开始生气，有的时候就想不起来了。然后他就说啊，那你肯定就是知道，然后不想告诉我。然后之后还是吵架。所以你来这儿的目的是希望让他遗忘以前的事儿，是吧？对。这个控制不住吗？为什么老要问呢？就挺敏感。你现在都知道了，对吧？知道以后你得出的结论是什么结论？
就是让我特别没有安全感，就异性缘特别好。你觉得你抓不住他，是这意思吗？对。所以你是想抓住他呢，还是要放手？还是在两者之间犹豫？在犹豫。男生呢？我当然是希望他能忘掉我以前的过去，然后跟我好好的在一起。一个是要牵手到老，一个是忘不掉对方的过去，这可该怎么办呢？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谁谈恋爱的时候不都是爱得轰轰烈烈，爱得死去活来？如果他对他上一段感情不是那么精心，不是那么付出的话，他对你也同理。所以我就问你一件事情，你知道了答案，又能怎么样？你能让他回到过去不穿情侣装？你能让他回到过去不背前女友？能吗？所以你纠结那么多他的过去，无疑是在提醒他，他当时有多么爱那个女生，无疑是在提醒他，他要拿那个女生和你来做对比。你不就是为了争口气，要证明自己在他心中比前女友重要？但是我们心里明明很清楚，我们谁都有过往，我们能做的是把握住现在和未来，让我们未来若干年后回首，我跟这个男生的这段感情当中是只有我们的回忆，而不是若干年后回首，哎呦，我们两个人每天在一起干嘛来着？哦，在一起净回忆他和他前女友的事儿来着。如果要是用现在的时光和未来的时光去消费过去的时光，你觉得划得来吗？最后一点，男生强调，我为你放弃了2年的工作。爱情当中，为了对方放弃什么不可贵，可贵的是我为了你创造什么。祝你们幸福，谢谢。好，谢谢山岛老师。爱情当中要讲究一句话：置死地而后生。这个置死地是什么？就是对过往已经死心了，对现在身边出现的其他诱惑已经死心了，心已经定下来了，而这个心只在对方身上，这样你们的爱情才可能生根发芽。但是你知道女孩为什么这么没有安全感？其实一开始出问题的是你。2点可以看出来：第一，为什么不能把你们之间的关系广而告之呢？如果说这个状态都没有，你们还叫什么男女朋友关系呢？这就是你心还没有对他全心全意。那你的心在哪儿？那可能就是你参加前女友婚礼的那件事情。所以说那天回来才有情感而发，说我们今后一定要在一起。那会儿可能真正的是你们的恋情的开始。而女孩在这个阶段她受到了伤害，对你的信心已经丧失了很多了。正是因为你开始的不专心，让她造成了这种习惯性的不安全。甚至于那个棒棒糖事件，其实不怪你，她当时敏感了。所以说怎么克服这一点，就是摆在你们面前，你要做出更加的努力去弥补你之前做出的过错。所以说如何走下去，你们俩之后未来怎么发展，在于你们2个人能不能专心专意的一心一意的对对方。所以置死地才能后生。就这样。好，谢谢徐总。就女孩是属于占有欲太强，我不仅要占有今天的你，我还要占有过去的你，我不仅要占有未来的你的理想，我还要占有你过去你的回忆，要的太多了。他的过去和你有什么关系呢？我觉得最傻的女孩才会天天追着男朋友问说，哎，你过去那个女孩漂不漂亮啊？你们在一起干嘛呀？你给自己找罪受啊。他的过去和你无关，你应该做的是着眼于眼前。我听你反反复复讲，你都没有讲说你今天怎么爱他，除了他好看，你就没有说他哪儿好，你爱他什么，你愿意付出什么，你愿意创造什么，你都没有讲。所以我认为姑娘，你要真的想和他在一起，抬眼看看如今的他，你去评估他对你好不好，他够不够你男朋友的标准，是不是你真心相爱的人，再去做判断。不要和过去较劲，那真的是损人不利己，何苦来着？如果想要爱，咱就认真爱。如果觉得今天的他不是你理想中的样子，你可以走开。总之这份感情可能走到今天不是最佳点，不是最好的时候，但能走多远要你们互相妥协。女孩正是现在，男生全情投入，才有可能会有长久的结果。祝福你们，谢谢。好，谢谢严老师。来，涂老师。是我想告诉你姑娘，所有那些半途而废的，没有陪你到最后的，
那些人都是不重要，重要的是走到最后的那个。你不要心心念念的总想我要当他的终结者。如果现在你感觉你跟他在一起，你感受到了爱，我也感觉挺幸福挺快乐，那你就好好谈下去。如果你觉得我总是想我不值啊，我一天到晚在这儿为后人培养老公，我太划不来了，我是不是会变成他的前任呢？那与其如此，你就不要谈。刚才莎娜说，对一个人是否爱，不是看他放弃了什么，而是要为他创造什么。我觉得这话说对了一半。在这个舞台上，有很多人总喜欢说，我为你放弃了工作，我为你放弃了什么什么。其实在这个放弃的背后，是因为他恐惧。他本来那事儿就没成，谈什么放弃，说那么好听干什么？而有些人也不一定能够为对方创造什么。我觉得一个人是否爱对方，而是真心实意的为他努力过什么。他努力而不成，这不能怪他。如果他努力为你去改变了，你依然疑心重重，那就真的是你的事情。你明白吗？所以不要去在乎那些半途而废的人。如果当下你是快乐的，那你就谈。如果你觉得我太累，我又要考虑他的前任，我又要担心那个拿棒棒糖的女生，那你就算了，你给他自由。好，谢谢涂老师。中国其实有一句成语讲的挺好的，叫树欲静而风不止。树是要静，风不止，那是怪树还是怪风呢？我是觉得之所以现在大家对爱情这么矫情，是因为太没事儿可做了，所以所有的事儿都放在这点事儿上。但是我想说，聪明的男人和聪明的女人，请你们不要盯着对方的过去，因为那是给你添堵。人就是要克制人性本身的一些东西。好奇是一个特别好的东西，因为好奇我们学习，但是因为好奇你爱的人或者对方的隐私，尤其他过去的那些东西的时候，你会发现搁谁都有点过不去。所以聪明的人是不问，既然问了，就当不知道吧。接下来我们一起接真情60秒。咱们在一起这么长时间了，我是怎么对你的，我想你心里应该也比较清楚。咱们未来我规划的也很长，我身边的事情我都会放下，我的世界当中只有你。那你就让我特别没有安全感，然后总感觉就是你，就是很多女生都想追你，然后就感觉抓不住那种。请你相信我，我们在一起的未来真的还有很长，我真的是很认真的看待这段感情的，请你相信我。来吧，打开你们爱的记忆箱吧，来。来，站上来，请站上来，拿上来。当时他在机场打包宿，然后我就去坐飞机，然后就拿这个去打包，到他那里办业务，然后就留了微信。还有一个呢，就是他那些招蜂引蝶吧，我就感觉就像是他身上的脏东西一样，希望就是用这个洗面奶可以把他身上那些异性缘洗掉。男生送女生的是什么呀？是我们爱的记忆吧，就是我们曾经一起走过了南昌、天津、北京，还有一起回过东北，然后我们一起吃了几十种的地方小吃，还有在一起的点点滴滴的一些记忆。我最后提醒你啊，如果以后还想继续好的话，有些东西就不要那么强调了。如果你们还想继续好，请在心里面给一个明媚的他。好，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我们来看看这对年轻人自己的选择，请开门。就在一起，谁让我们相遇？以后的日子，我们一起相依。我会宠着你，我会纵容你，谁要欺负你？来吧，有请我们的小花童吧，有请。
来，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请你相信我。坚持的理由不会再忘记你，请在我的心中。来，请亮哥。让我坚强的理由，原来在你。女生啊，与其相信他，不如相信自己呢。谢谢两位，请回吧，谢谢你们，祝你们幸福啊！我终于才明了，你的爱多么怀抱。一场活在过去记忆当中的恋情，最后男生说：“请相信我。”其实，与其相信对方，不如相信自己，相信自己的判断，相信自己想要的东西，相信自己对爱的理解。有网友提问：最近女朋友让我很惊诧，在假期里居然做起了主播。工作内容就整天在网上跟别人聊天，所以男朋友我当然忍受不了了，但是说他还不听，于是我提出了分手，但他还是一直在问我为什么不理解他。我很苦恼，我想了，只要他不干这个行业，我就和他和好。但我又发现他一边在求和好，一边又在和他的前男友在游戏里玩得很开心，我到底该不该放弃？他为什么这么对我？看起来呢，你既不了解主播这个行业，也不了解你女朋友的为人，还发现了前男友的事情。我觉得貌似问题重重，其实你最该明白3个问题。第一，你了解他吗？第二，你信任他吗？第三，你尊重他。先搞清楚这几件事情，然后你就明白该怎么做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